永不磨损浪涌啊！拿你的号看比赛吧，老板。啊，林中鸟12技能的吸血鬼啊！林中鸟12技能的吸血鬼啊！兄弟们，你们喜欢林中鸟12技能的吸血鬼，还是喜欢10技能不一样的林中鸟啊？这答案很明显了，其实啊。肯定是不喜欢老王的那个，只要不是老王的都喜欢。造型不造型的不重要啊，反正老王的反正不管谁的，就是比我的牛逼啊。